最近打算开始做影片，然后就去询问我的好朋友，他比较喜欢看什么样的影片。他回答我2个字：奇案。我看到之后顿时无语。奇案就是那些没有破解的案件。我寻思着，我好奇的方面也不是在这里，怎么给他说奇案呢？后来问了他好几次，他还是对那些神秘的、意外的世界感兴趣，比如说飞机失事、世界末日这样的预测。然后我就很好奇，明明他在看那些影片的时候会害怕、紧张，可是他好像乐此不疲，于是激发了我的好奇心，我想去了解一下这背后的原因是什么。无论是喜欢观看奇案，还是一些神秘的影片，甚至相信一些世界末日的预言，这背后涉及多种心理学机制，主要源于好奇心、求生准备、情绪调节和认知需求。人类天生对威胁、暴力、死亡和神秘的事物好奇，这种好奇心是一种进化适应，它驱使我们主动寻求负面信息，以了解潜在危险，从而更好地避免它们。比如说看飞机失事的纪录片或奇案故事，能满足我们对危险现象的兴趣，让大脑在安全环境中模拟威胁，学习应对策略。研究显示，这种好奇激活大脑奖励回路，与普通好奇类似，甚至能产生快感。对于神秘影片，比如说恐怖或阴郁氛围的电影，它允许我们探索人类的黑暗面，如犯罪心理和超自然事件，而不需要去面对真实的风险。在观看这些内容时，会触发战斗或逃跑反应，释放肾上腺素和多巴胺，产生类似过山车的兴奋感。结束后会带来一种解脱和愉悦的心情。关键是安全框架，当我们在看一些比较恐怖或者神秘的事件时，不会真正伤害到自己，反而更多的是享受。灾难视频或恐怖片常常带来这种控制下的恐惧，让人感到活着和兴奋，同时缓解日常的无聊。通过观看奇案或者是灾难影片，人们会想着学习如何避免类似悲剧，增强对不可控世界的控制感。很多人在看犯罪故事的时候在想，如果是我会怎么做？这会减轻一些焦虑，让人感觉更安全。这些内容提供一种宣泄，在安全环境中体验恐惧、悲伤或厌恶，能释放积压的情绪，减轻现实压力。有些人甚至用恐怖片放松，因为那样的享受可以转移注意力。进化心理学认为这是一种威胁模拟。研究显示，喜欢恐怖的人往往对黑暗主题更好奇，能更好地处理负面情绪。人们倾向相信那些带有负面偏向的故事，它提供了特殊知识的优越感，或对混沌世界的简化解释。而且心理学研究表明，适度的接触负面内容能够提升韧性和共情力。接着我又对人类的好奇心产生了好奇心。人类的好奇心是一种普遍存在的心理驱动力，它推动我们探索未知，寻求新信息，并帮助我们适应环境和发展认知。除了对奇闻异事产生好奇心，人类还会对许多其他积极或中性的领域产生强烈的好奇。这些好奇心源于进化本能、认知需求和社会互动，通常会带来学习、成长和愉悦感。心理学研究将好奇心分为多种形式，主要包括以下几种。第一，认知好奇心。认知好奇心是对感官新奇刺激的好奇，比如说看到奇怪的颜色、形状、声音或者景象时，忍不住多看几眼。喜欢看烟花，喜欢听新奇的音乐，或触摸不同材质的东西，帮助我们快速注意环境变化。第二，认知好奇心，对知识和理解的好奇，驱使我们寻求答案，学习新概念，比如说天空为什么是蓝色的，宇宙如何起源，历史事件背后的真相。这是人类特有的好奇本能，常与科学创新相关，被视为求知欲的核心。第三，社交好奇心，对他人思想、情感和行为的好奇，比如说想了解朋友，或者是想听八卦。这就是很多人为什么喜欢看真人秀、社交媒体故事、心理学分析的原因。社交好奇心帮助我们建立理解社会规范，常常与移情相关，好奇他人的感受和经历。第四，多样性好奇心，我们会对广泛新鲜事物的浅层好奇，缓解无聊，寻求刺激，尝试新食物，旅行看不同的文化，或突然对一个随机的话题感兴趣。第五，具体好奇心，也叫特殊好奇心，这是针对特定问题或差距的深度好奇，目的是为了填补信息空白。比如说一个谜题卡住时非要解开，这往往会发展成兴趣和专长。以上是好奇心的5种分类，它也是区别人类和 AI 不同的一个方面。好奇心是人类最迷人的特质，它不只是想要知道的冲动，而是驱使着人类不断学习、探索、发明和成长的核心动力。心理学家把好奇心描述为一种新
息缺口带来的轻微不适感。当我们意识到自己不知道某件事，但又觉得这件事非常重要或有趣时，大脑就会产生一种类似痒的感觉，非要挠不可。好奇心的强度取决于2个因素：你已经知道多少，你觉得还缺多少。你已经知道多少，这意味着基础知识越多，越容易被勾起好奇心。你觉得还缺多少，缺口越大，好奇心越强。有趣的是，研究发现病态好奇和普通好奇用的大脑是同一个奖励系统，也就是多巴胺回路，区别只在于指向的对象不同。所以喜欢看犯罪纪录片的人往往也对科学纪录片感兴趣，本质上都是在满足探索未知的渴望。坏消息是好奇心会随着年龄下降，但好消息是好奇心是可以重新点燃。婴儿平均每天问100多个问题，成年人平均每天只问6个问题。一些有效的方法：保持新手心态，主动制造信息缺口，多接触不同领域的人和事。跨界是最强好奇心的刺激剂，允许自己浪费时间在看似没有用的探索上。很多伟大的发现都来自玩。研究也表明，好奇心和幸福感高度相关。大量纵向的研究发现，好奇心强的人生活满意度更高，更容易从失败中恢复，因为他们会把失败看成学习的机会。那么如何知道自己的好奇点在哪里呢？发现自己的好奇点，也就是那些真正让你着迷、想要深入探索的领域，其实是一个自我探索的过程。它不需要天赋，只需要留意自己的内在信号和日常行为。研究显示，好奇心往往藏在时间飞逝的时刻、信息缺口带来的痒感，以及你自然而然被吸引的事物中。下面我分享一些实用的基于心理学的可靠方法，帮助你一步步挖掘。影片最后还有一个小测试，你可以测试一下自己属于哪一类好奇心的人。好，如何知道自己的好奇点在哪呢？第一，就是留意你产生心流状态的时刻。当你沉浸在某件事情当中，觉得时间过得飞快，忘记吃饭，完全专注的时候，这就是心流状态。好奇点往往就藏在这里面。这些时刻通常伴随着兴奋、满足感，而不是疲惫。第二，保持好奇心。当我们知道让我们产生想要知道更多的感觉的时候，那往往是我们好奇的地方。你可以问问自己，你喜欢什么？对什么着迷？最羡慕谁的技能？什么问题让你睡不着？那些让你想要探索的事物，那你就是你的好奇区域。当你遇到你感兴趣的事物的时候，那个时候你会眼睛发亮，滔滔不绝。以上说了那么多，接下来我们可以进行一个好奇心测验。以下测验来自于布里坦斯塔好奇心罗盘测验，总共16题，大家可以写下自己的选项，最后结果我会在题目之后放出。因为翻译问题，我会在模糊的地方给大家做一些解释。第一，我更想要做哪些事？ A. 表达。这里的表达方式不只是说，也可能是通过其他的方式表达你内心的想法和对事物的认识，或者是展现你心中的故事，你心中的某些音符，或者是你心中构建出来的画面。 B. 构建，可以把它理解为想要动手创造出一些东西。 C. 体验。 D. 探索。第二个问题，你更好奇下面哪一个方面？ A. 世界可能的样子。 B. 世界本来的样子。第三个问题，你最想理解什么？ A. 自己。 B. 技术。 C. 人。 D. 外太空。4. 你对下面哪一项最感兴趣？ A. 理解自己。理解自己并表达自己的经历和感受。 B. 了解事物如何运作并思考如何让它们变得更好。 C. 发现新地方，结识新朋友，拥有新体验。 D. 调查感兴趣的话题并与他人分享你的知识。第5，选一位让你感到鼓舞的人。选项 A， 他是一位超现实主义画家。选项 B， 他是一位发明家。选项 C， 他是一位女飞行员。选项 D， 居里夫人，他是一位科学家。好，第6题，如果必选一个，你更想学习哪一项？ A. 如何演奏一种乐器。 B. 如何制作家具。 C. 如何说一门外语。 D. 高级烹饪技巧。好，第7题，下面哪一组科目对你最有吸引力？ A. 音乐、电影、艺术、文学、戏剧。 B. 技术、工程、机器人、计算机科学、建筑。 C. 新闻、地理、人类学、历史、哲学。 D. 物理、数学、生物、医学、化学。这道题我们很明显就选了 A， 但是我对技术、机器人、人类学、历史、哲学这些我都很感兴趣。好，第8题，假设你的朋友在拍一部电影，需要你帮忙，你最想负责哪一个部分？ A. 写剧本和剪辑影片。 B. 搭建布景和操作摄像机。 C. 选演员和寻找外景地。 D. 管理预算、时间表和后勤。好，第9题，如果可以选一个超能
能力，你会选哪一个？ A. 读心术， B. 隔空取物， C. 飞行， D. 探索超级天才智力。这题很有意思，老实说我4个我都想选。好，第10题，如果你在看一部关于南极探索的纪录片，你最感兴趣的是哪个部分？ A. 风景的美感， B. 装备和技术， C. 探险者为什么出发以及他们如何合作， D. 地质和生物的多样性。我觉得大多数人都会选 A。 好，第11题，如果可以选择享受一次 VIP 旅行，你会选择下面哪个地方？ A. 卢浮宫，世界上最大的艺术博物馆，位于法国巴黎。 B. 洛克希德马丁空间系统公司，这里有领先的卫星和无人航天器制造商。 C. 马丘比丘，坐落在安第斯山脉上的古老印加城市。 D. 欧洲核子研究中心的大型强子对撞机，这里有世界上最大的粒子加速器之一。好，第12题，你更愿意 A. 写一首歌， B. 做自己的一把吉他， C. 探索一种新的音乐类型， D. 研究音乐如何影响人脑这题也蛮有意思的，不过我还是选了 A。 好，第13题，如果你要学习蒸汽机，你最感兴趣哪一个方面？ A. 蒸汽技术所激发的艺术和美学， B. 设计和实际应用， C. 蒸汽机的历史及其对世界的影响， D. 蒸汽转化为动力的科学原理。好，第14题，如果你在探索新闻网站，你会先点开哪个板块？ A. 艺术板块， B. 科技板块， C. 旅行板块， D. 科学板块。第15题，再选一位让你感到鼓舞的人。由于原网站的选项都是一些外国人，所以我把它进行了本土化，设计了以下选项： A. 李白，唐代诗仙， B. 张衡，东汉科学家，发明了地动仪和浑天仪， C. 徐霞客，明代的旅行家，一生徒步考察山河，著有《徐霞客游记》。 D. 李时珍，明代医学家，著有《本草纲目》。大家可以根据我类比对照的人物，选择自己心中最感到鼓舞或者想要成为的也可以。好，最后一题，如果你要去芝加哥旅游，你会想参观以下哪些博物馆？ A. 芝加哥艺术学院，这里有古代到现代的艺术。 B. 科学与工业博物馆，这里有科技及其背后的科学。 C. 芝加哥建筑中心，这里有芝加哥的建筑及其历史。 D. 菲尔德自然历史博物馆，这里可以考古文物和科学标本。好，测验做完之后，接下来对照结果。选 A 比较多的人是艺术家型，艺术家型的人是好奇心中最诗意而敏感的那一类。你的好奇心往往源于对人类情感、生命体验和美的追求，你不满足于表面，而是想深入探索这件事触动了我的心弦吗？你也会常常在心里问，它是如何通过颜色、旋律或者故事来表达内心的波澜。你可能在日常生活中被一首歌的旋律、一幅画的色彩、一段电影的氛围瞬间俘获，然后忍不住去创作、模仿或分享。你的核心驱动力是情感共鸣与自我表达。典型的行为是写诗、作曲、拍短片、摄影。你的优势是极富想象力和共情力，能够创作出打动人心的作品。潜在的挑战是过于沉浸情绪，忽略实用性。选择 B 比较多的人是发明家型。发明家型，你的好奇心像一台永动机，总是在思考怎么做出来的，能不能改进它。你对机械工具设计原理着迷，喜欢拆解事物，动手组装，从一个想法到实物原型的过程让你兴奋不已。你的核心驱动力是问题解决与创新构建。典型的行为是做手工、编程，还有改装日常的物品，看到问题就想发明解决方案。发明家型的人的优势是逻辑严密，动手能力强，能够把抽象的想法变成现实。潜在的挑战是有时会过于专注技术细节，忽略情感层面。选择 C 比较多的人是探索者型，这类人有着最不安分的灵魂，好奇心指向广阔的世界和未知的冒险。你总想去看看外面是什么样，不同文化的人怎么生活。你喜欢打包行李，翻开地图，追寻新奇体验和人文故事。你的核心驱动力是多样性与发现。典型的行为是旅行、徒步，尝试异国美食，结交朋友，对历史遗迹、自然奇观或街头文化超级着迷。你的优势是适应力强，视野开阔，能从经历中收获成长。潜在的挑战是有时追求新鲜，忽略深度钻研。接下来选
选择 D 比较多的人是科学家型。你的好奇心是最理性而执着的，总是会问为什么会这样，证据在哪里？你享受观察现象、设计实验、分析数据，从混沌中找出规律和真相的过程。核心驱动力是求真与逻辑推理。典型的行为是阅读科普书、做小实验、追科学新闻，对宇宙、生物、物理奥秘有无穷疑问。优势是严谨客观，善于分析，能揭开复杂谜题。潜在的挑战是有时过于追求事实，忽略直觉和情感。好，以上就是今天的主要内容。讲到这里，我发觉我好奇的事物越来越多了。如果喜欢本期视频的话，可以点赞关注。我是金蛇，我们下期再见，拜拜。